种完地后，来杯卡布奇诺咖啡，先磨2把咖啡豆，咖啡机先吃，还是用祖传的研磨棒，将豆子捶碎后研磨成咖啡粉，通过转圈圈摩擦把豆子磨碎，用手感控制研磨度。老师傅的手法非常娴熟，只花了半个钟就磨好了。检查研磨效果，对齐颗粒度，不错。打开祖传摩卡壶，取出粉碗，刚磨好的咖啡粉装入其中，使用祖传不粉器刮平，注入山泉水85毫升，装好粉碗拧紧紧。进入萃取工作室，糊锅中做，升个俊火，农家特色柴火咖啡，添柴加火保持火力，祖传控火术控制火候。然后只需静静等待。看看菊师傅的孩子们。师傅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怎么跑这里来抢饭碗呢？那个好像是鸡肉冻干啊，哥们。毛师傅多吃点。好了，咖啡也出来了，浓郁的油脂喷涌而出，金黄细腻，香气十足。真不错。来个咖啡杯倒出，然后准备一杯热牛奶打发奶泡，使用搅拌器搅拌，将牛奶打发成绵密细腻的奶泡。可以打得稍厚一点，做卡布奇诺。反光绵密不错，使用奶泡与咖啡融合，然后在中心倒出一个小屁屁收尾，最后撒上少许肉桂粉，一杯农村大碗卡布奇诺咖啡就做好了。不错不错，宝贝们先喝。口感醇厚绵密，像吃了一口小蛋糕一样，还有淡淡的肉桂香气。不错不错，忙碌了一天的何师傅终于喝上了他的下午茶。来来来，橘子师傅干杯！又是美好的一天，宝贝们有空来喝啡。